我们来看这个力的合成哈，我们把这个力的合成哈，把它讲得更详细一点，就是说，我们知道说哈，两个力哈怎么合成呢？哦，之前的话我们讲过哈，力的合成的话哈，一个力哈，我就作用在一个物体上面嘛哈，这个力加这个力的话哈，我们是怎么合成的？我们呢就是说把这个力哈，把它平移过来。它组成一个三角形，这个力加这个力的话，就等于这个力。哦，这 F1 啊，这是 F2，这个力哈是等于 F 哈，是等于多少 ？F1 加 F2。哦，这种定义方法我们叫做呢三角法，哦三角法，三角法。好，那这个三角法的话哈，我们呢也可以把它呢。弄成呢平行四边形法，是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如果我两个力哈相加的话哈，等于什么呢？等于这两个力构成平行四边形的对角线。那为什么呢？因为根据三角法的定义哈，我把 F1 的话哈，我要平移过来，这一段的话就 F1 了。那这样的话哈。这个是 F2 加 F1，F2 加 F1 也是等于 F1 加 F2， 或者是你把 F2 平移到这边来也可以。哦，就是说 F1 哈加 F2， 根据三角法，它的合力呢就等于这个，所以哈这个就等于这个就等于 F1，F 哈就等于 F1 加 F2，F1 加 F2 就合力了。那从这个我们可以看得到。F1 加 F2 哈等于多少？等于 F2 加 F1， 所以事实上的话，力它具有，力的合成具有交换律。这第一个力加第二个力会等于第二个力加第一个力，啊，这个我们称为呢平行四边形，平行的四边形法。啊，有时候哈，我们为了呢方便计算的话，我们也可以怎么做哈？我们也可以把什么呢？把一些力哈给它分解，比如说。我这个叫做 F1 啊，另外这个叫做 F2 嘛。我可以把它分解成4个力，然后呢同方向的力哈把它加起来，好，同方向的力加起来啊，不然我先再讲一个哈，讲一个就是说，如果哈两个力如果它是互相垂直的话，比如说是 F1、F2 嘛哈。然后根据平行四边形法的话哈，它的合力呢就等于哪一段？哦，根据毕氏定理，它的合力就等于这一段。哦 ，F1 加 F2 嘛，加合力，这个叫做合力啊。那它的大小等于多少呢？根据毕氏定理，它的大小是等于多少？是等于那个根号哈 ，F1 加上呢 F1 的平方啊。加上 F2 的平方，哦，根据那个毕氏定理，哦还有这里哈，我们晓得就是说，如果你有两个力了哈，它的大小已经知道了 ，F1、F2 大小知道了，那你把它加起来 ，F1 哈加上 F2 哈，它的大小范围在哪里哈？它的大小范围这样子，就是说哈，它两个呢，如果呢互相什么哈？因为我们晓得哈，它的合力呢，它的合力就这样子。哦，这是 F1 吧？这 F2 了哈。它什么时候合力会最大哈？大小合力什么时候最大？就什么呢？就这个角度等于0度的时候了。不然我们把这个画长一点啊。就是说哈，当这个角度等于0的话呢，就完全重叠嘛。完全重叠的话哈，这个时候的话哈，就直接什么呢？直接相加。也就是说哈，它最大多少哈？它大小，它是小的等于多少呢 ？F1 加 F2 了。当两个力的方向完全一样的话，那个 F1 加 F2 就最长。什么时候最短呢？就是说它的方向跟它方向相反，相反就抵消嘛。
当这个呢 F2 的话呢是在这里的时候，那么这两个就互相抵消。这个时候最小多少呢？最小是 F1 减 F2的绝对值。哦，所以两个力如果大小已知的话，什么时候最大？就是说两个力的方向一样啊，就是那个两个什么呢？两个那个怎么讲？就是说同心呐、哦，同心的话呢，力量施的力量的话呢就一样，就一样的话呢就团结力量大。哦，啊那个呢什么时候最小啊？最小就是力量抵消嘛，抵消就一心呐、哦一心。那一心的话呢，就两个呢，就等于什么？等于互相呢，互相抵消啊，实力就互相抵消。哦，这个是朋友，朋友的话就是互相帮忙，这样的话，团结力量大。啊，如果这个的话呢，就是不是朋友，不是朋友的话就互相抵消，实力就互相抵消。这个就是 F1 减掉 F2，所以这个合力的大小最大是 F1 加 F2。最小的是 F1 减 F2，还有就是说，另外再来就是说哈，我们有时候为了计算方便的话，我们可以把什么哈，把两个力哈把它分解。就我现在两个力要相加嘛，那我相加的话，我把这个力哈分解成什么呢？分解成互相垂直方向。哦，这个如果在 F1 的话哈，这是 F1EX 了哈，这是 F2 呢 ，F1Y 这样子。加另外一个力，加另外一个力的话，我只能往这边好了，这是 F2 了哈。哦，这是两个力相加，这个是 F 呢，这是2x 了哈，这我把它加个向量好了 ，F2x，这个多少？这个是 F2y，F2y 了哈。这个力的话等于这两个力相加。也就是说哈，我 F1 哈加上 F2的话哈，我可以怎么做哈？可以这样做，可以把它分解成呢4个力的，分解 F1x 加上 F 呢 1y 加上 F2哈 x 加上 F2y。好，这两个力方向一样嘛，所以我把它加起来就变成了 F1哈x加上 F1y。好，那我这样好了，就这个方向哈，我用 x 坐标表示。然后这个力的话哈是 y 方向的，y 方向的话把它加起来，变成 F2哈，F1y 了哈，加上呢 F2y。也就是说合成力哈变成什么样的力呢？变成这样的力，我就变成什么呢？变成这样的力。哦，就是 x 方，没有，这是2x 了。这是 x 方向的分力 ，x 方向的分力哈是由这两个力哈在 x 方向的分力相加，就这两个相加，所以就说这是 F1x 了啊，加上什么？加上这个 F2x， 那 y 方向的话哈，这一段的话就等于这一段，这一段的话就等于这一段。y 方向的话呢 ，y 方向是 F 呢 1y， 它是 F2y。F1y 的话是等于这一段 ，F2y 的话等于这一段。也就是说，我们现在本来是两个力，对不对？我要分解成4个力，1、2、3、4，4个力相加。4个力相加以后的话，哈，就先这两个力先加起来以后，再跟这个两个力相加，加起来以后，再把它合并起来。合并起来的话，就可以做一个什么呢？做一个这长方形。那么它的对角线哈，就可以算出来。对角线等于多少？对角线的那个力的大小就合力的大小，就等于根号多少呢 ？F1x 加上 F1y， 不对 ，F2x 平方了加上多少呢？加上 1y
加上 F2y， 然后平方。这是根据毕氏定理，这个平方加这个平方就等于这个大小。那这样我们就很容易用毕氏定理把什么东西把这合力就是把这两个力这两个力的话，你本来如果要把它加起来，应该怎么加？应该给它做平行四边形嘛 ，F1 嘛，跟这 F2嘛，应该给它做平行四边形，平行四边形就把它加起来。现在不用，现在的话你就把这个力量分解成两个方向，把这力量分解成两个方向，个别把它加起来做一个长方形，求它的对角线，就可以把这合力给算出来。